乘高铁从成都直达乐山，沉浸式感受乐山大佛千年时刻的匠心与自然山水的磅礴震撼。在这抱个佛脚，大快朵颐当地特色小吃，傍晚入住峨眉山脚酒店，惬意自在的一天。大家早上好，美好的一天开始啦！我现在在成都东站，坐动车去乐山。到乐山的车次特别多，票很好买，到这来现买就可以。路途很近，46分钟就到。今天去游览乐山大佛，明天去峨眉山，自由行比较自在随意一些。等会儿我就带着大家一起去游览乐山大佛，我就是坐这趟车。下火车啦，坐了一站，眯一会儿就到了。现在咱们直接从火车站到乐山大佛景区哈。出火车站右手边就是公交客运站，很方便啊。这就是K1路。乐山大佛站，扫码成功。好了哈，北邮复客中心嘉定坊下。嘉定坊。哦，好嘞，谢谢哈。我下公交车了，这一站叫嘉定坊，坐公交车用时40分钟。我在网上已经买好票了，门票是80块钱。然后我要从这里寄存个行李箱，我还推着行李箱呢。前面就是游客中心，这里是游船登船点。我今天不坐船，我今天登山。你好，我寄存行李。可以。登个记是吧？登记啊。行李寄存牌，行李寄存好了，这样我就可以轻松的玩了。行李寄存处就在这个售票大厅里，游客中心距离景区门口还有一段距离。我买了观光车票，观光车票是单程10块，往返15。我买的往返，因为我还要回来取行李呢。你好，我坐前面了哈。哦，你坐。观光车只坐了5分钟，好了是吧？好的。现在开始爬山了，乐山大佛。没了，哦。乐山大佛山体材质为红砂岩，这是一种典型的丹霞地貌岩石，具有结构疏松、易于开凿但易风化的特性。像不像陶罐？好神奇啊！这里的植被特别好，像来到了热带丛林。这台阶还是挺陡的。左边那条江是青衣江，中间这条江就是大渡河，是岷江，三江交汇处。走到山下吧，抱佛脚去。这三江交汇在一起，就变成了滔滔的岷江。这条下山的道很窄很窄。路窄，请拎起。这条路太窄了，只能1人同行。亏了不是周末，要是周末的话，这可了不得了，全都是人。终于走下来了。
哦，是正江口，啊，好壮观呀，太大了。乐山大佛为弥勒倚坐像，始建于唐开元初年，公元713年，历时90年建成，距今已有1300多年历史，是现存世界上最高最大的古代摩崖石刻造像。乐山大佛通高71米，高大雄壮，庄严肃穆，是唐代摩崖造像精品，被誉为山是一座佛，佛是一座山。他们坐船，从船上看乐山大佛，从这儿看乐山大佛就挺好的，能看到全貌了。从这儿看的更真切。哦，太棒了！乐山大佛坐东向西，头高14.7米，宽10米，发髻1051个，耳长7米，依红砂岩山体凿成。佛身背部、耳部及胸部设计3条巨型排水廊道，有效解决渗水问题。佛座南北壁存唐代石刻造像90余龛，脚背宽8.5米，脚面可围坐100人以上。就这样摸摸佛脚吧，就相当于我摸了佛脚了。临时抱佛脚，临时抱佛脚也很管用啊！见佛有喜，祝朋友们好事多多，幸运多多，福气多多。大佛双手扶膝，淡然俯瞰着世间众生，任其世间万物如何变化，脚下这滔滔江水连绵不绝。千百年后，他依然矗立于此，俯瞰苍生。凉粉，对，这是乐山凉粉吗？哎，对呀。啊，好嘞，谢谢你哈。在这歇一会儿，吃一个乐山凉粉，就是那种豌豆做的，看着很好吃的样子哈。冰冰凉凉的，很爽滑。这一份是12块钱，挺好吃的。自己出来玩就比较自由，想歇一会儿就歇一会儿，想吃点东西就吃点东西。景区外面这么多好吃的呢。哦，这是乐山豆腐脑，鸡丝的馓子，甜皮鸭，有馓子，有黄豆，有鸡丝，尝尝好吃吧？挺好吃的，能吃上来，微辣微咸，很特别的豆腐脑，馓子脆脆的，甜皮鸭，皮是甜的，肉是咸的，有点像我们那里的酱鸭。这皮不是脆的，挺好吃的。这么一盘20块钱，还挺合适的哈。不管到哪，都要先吃当地的小吃，这才是旅行的意义呢。游山玩水，再吃吃美食。这个豆腐脑很好吃，我还是挺喜欢的。我等会儿就打算坐车去峨眉山了。嘉定坊一直坐到终点站报国寺，坐这个601路就到峨眉山了，很方便吧？它票价是5元钱。那边就是乐山大佛的游客中心，马路对面就是公交站。师傅说这叫城际公交，5块钱，这么远的路程，性价比太高了吧？到终点了，车上就我一个人了。到了峨眉山，转眼就到了峨眉山。乐山和峨眉山是邻居，乘坐了1个半小时的公交车。这里是乐山市、峨眉山市。峨眉山市是由乐山市代管的县级市。峨眉山这边还挺冷的，我觉得比乐山市冷呢。啊？住酒店吗？去啊！我订好了，也可以直接从成都坐高铁到峨眉山。峨眉山有2个高铁站，一个是峨眉山站，一个是峨眉站。要是来峨眉山景区游玩的话，就一定要在峨眉山站下车。你好，我看看盲盒，看看怎么样哈。
不错啊，看看，哎呀，真不错的房间啊，这么大，很好啊。这个房间真好啊，比我想象的好多了，真好。房间又大又干净整洁，很明亮，真好。这还是个投影，这边房价都不高。朋友们猜猜我这间房间定的是多少钱？你们都想象不到，115块钱。又是非常开心的一天，玩得很开心，坐车坐得也很顺利。等会儿再出去找点峨眉山的特色小吃。好吃街，这一条街全都是好吃的，但是人很少哎。我要买个醪糟蛋，温泉蛋煮的是。是。哎呀，好漂亮！今天的晚餐，甜甜的米酒味儿。峨眉山这早晚温差还挺大的，它晚上挺凉。看我穿上羽绒服了，服了好舒服。有温泉蛋，醪糟蛋10块钱，玉米5块钱。明天就逛峨眉山啦！我把最美丽的峨眉山美景拍下来哈，分享给大家。